简单，也可以背到。音效是要重修，不能来了啦。放音效。可是我没用过呢。叫你去就去啦。哦好啊，我等下播错，你不要怪哦。快点去啦！音效就马上来。去了。我现在马上去准备好。去了。我是大圆号的老司机，大圆号乘客，请看你的左手边是太平洋，接着再看你的右手边，还是太平。还是太平啊！站好了。我们即将到达大黄岛，求生技能正式开启，甚至我也没来过。好好，你好坏哦。这里的大小大概和我家厕所差不多。哦，好棒哦！哇，我是三生有幸能载到大小姐耶！哇，那里有只鳄鱼可以做鳄鱼包，还有荷叶可以做荷叶边呢。舌头紧皱起。啊，大小姐啦，那人呢？小姐啊！周阳，你过来。你在笑什么啦？超可爱啦！他笑死！妹妹，你看，那里有另一个妹妹。就叫你早点睡啊，不然爸爸妈妈早帮我们做出另一个妹妹啦。因为还有弟弟，弟弟的妹妹。这风也太大了吧！今天晚上吃什么啊？可以吃我啊。哦，你怎么没这样对我说过？我也是你妹妹啊。可是它身上有个高级的进口海鲜味哦。那不然把她带回家好了。 OK， 这个。妹妹，要不要当你的哥哥啊？温柔温柔。现在说不要，妹妹，就是要。还不赶快叫妹哥哥？我真不敢相信一个导游竟然可以把人给弄丢。那我刚刚就小声说我没来过啦。哎，大小姐。他听到味道。味道好的，听到味道就是应该到的味道。不要触刘海。我可以带一下他的。不要这样说啦，下面有人会生气哦。感觉好像还是少了什么。啊，对了，你要找大小姐啊。啊。哎，刚刚那个人应该不是自己一个人来的吧？哎，那不就代表会有更多的妹妹吗？还现在不就很多美眉了吗？妹妹们，这里面就会。刚才那个变态山顶洞人是不是在说那个太平洋啊？哎，大小姐姓杨哦。哎，他们会不会知道大小姐在哪里啊？走，我们跟过去看看。哎，哥哥，怎么会有个报纸在跟踪我们啊？报纸，我只看妹子。
这帽子怎么有点粗粗的啦？粗的。难道是泰国的妹子？欢迎来到我的洞洞，我们一起动一动。第一关，听哥哥的话。上场！预备，开始，右手举起来呀，左手不要举，右脚快步啊，来跟着后面。来呀，右手。出门帮妹妹做包包喽。哎，刚那个变态人，他什么时候回来啊？是我不要回来。哎，嘟嘟，哥哥，我在第三招了，妹妹，嘟嘟。叫哥哥来给包。哥哥。没有鳄鱼包包，只有鳄鱼肉包包。别生气，我会改变。你看见。欢迎出门做个包。记得哦。哎呦，哪两根啊？我们刚进洞都要出洞洞了。第二关，我帮你猜，你说我猜。啊，你帮我猜吗？不要吧。第一题，潮煎蛋。潮煎蛋。小煎蛋。潮煎蛋。什么啦？小煎蛋。潮煎蛋。潮煎蛋。哦，是潮煎蛋啊。第二题，主打歌。主打歌。什么啦？听不到啦！主打歌。